一个化妆在倒闭之后，更新的化妆。今天发了个视频，跟大家说你化妆倒闭了，我们怎么就是关心我？说姐，你是不是那个化妆品？那个花钱鱼的回来了。我心管不住。土地。很多年看我在弹幕留言的姐妹都大叫，所以在我去年离开老家之前，得留下一艘飞船，支付我消耗的资源。8+2564599，8+5125299，搭载去年 iPhone 16 Pro 同款的 A18 Pro 手机芯片，这样一台苹果电脑，而且是新品，你会买吗？这就是苹果最新推出的 MacBook Neo。我知道这个玩意一出，肯定会有很多数码圈的朋友开骂，但是不可否认，这确实就是目前带屏幕的苹果电脑里面最便宜的一档。那虽说吐槽很多，但是我觉得我们大家基本上会有个共识，这玩意卖的应该不会差，尤其是算上教育优惠还有国补，它最低的价格能够下探到3000多块钱，所以这注定是一台走量的机型。我觉得还是挺值得我们来聊一下的，因为聊的点其实就一个，花最低的门槛进入这个 Mac 的生态，你获得的体验能不能接受？毕竟你想，你花1万多买台 iPad， 你得到的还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桌面系统，只有 iPad OS， 但 macOS 确确实实是一个经过验证的好用的系统。所以虽然它的性能比 iPad 还要差不少，但是它就是有 macOS。我们不禁要问出